大家好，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三个功能非常强大的 AI 视频工具。它们共同特点是都可以通过文字自动生成视频，但是它们在不同领域都有各自的强项，来满足不同场景的使用需求。那么到底哪一款更适合大家呢？今天我们就来盘点一下这三个工具，它们分别是 DID、 Clashian 和 Pitre。 有请我们的技术同学给大家演示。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DID 的主要功能，它主要包括三个方面。第一个是生成头像，然后我们可以选择头像，我们可以上传我们的头像，然后我们输入我们自己的脚本，或者是说上传我们的声音文件。那么它这个 AI 工具帮我们做的是让这张静态的图片动起来，它的表情与口型与我们上传的脚本或者声音进行对齐。另外一个功能是在它的 API 里头，它可以让一个静态的图片按照一定的规则或者按照某一些类型来动起来。打个比方，它可以有开心的一些动作，也可以有悲伤的一些动作，也有一些狂躁呀、愤怒啊其他表现一些动作。那这些动作呢，就是它所说的一个 driver， 它有个 driver list， 我们可以进行选择，也可以自己编成自己的 driver。 那么我就给大家仔细演示一下它这个每个功能大概是什么样子的。首先我们来看它的生成的头像的方法，类似于我们用的 Midjourney， DID 用的引擎 AI 引擎就是 Stable Diffusion， 所以它的用法类似啊。我们就随便演示给大家看一看它的工作过程。这边它一个可选的一个，我们首先点一个 Generate AI Presenter， 然后这边我们在这个输入框里头输入这个 Promote 方法，其实跟其他的 AI 工具是一样的。我们点一下 Generate， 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这边就是跟我们使用其他的那个 AI 画工具是一样的，就是帮我们生成类似于这样的头像。所以这个不是它工具的这个重点，重点是这边它有一些默认的这些头像，我们可以进行选择，我们可以使用这些头像生成一些视频，这是它已经制作好的这些头像。那么另外我们可以上传我们自己的头像，这两个是我自己上传的两个头像，然后我用这个头像也做过类似的一些视频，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往期的视频怎么去制作这个静态图片的一个图像。然后这个头像选择完成了之后呢，这边会有脚本区，我们可以输入一些我们自己想要的脚本，它就会按照这个脚本跟我们进行朗读。那这边也有些人物可以选，就选这个人物这边也可以选一些语气，它是一个高兴啊、生气，还是友好的，有担心的一些这种语气，它都可以进行选择。然后语言这边也支持很多不同的这个语言在这边。然后同时其实我们也可以上传自己的这个声音，有些它的发音我们不是很满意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录制我们自己的声音。啊，录制声音之后它会默认的将我们的这个头像人物的表情跟口型跟我们的这个语音进行匹配，就是这一点是它做的比较强项的地方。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就是我这边这个美女头像，就是我用这个。大家好，欢迎来到玉财经英语，让我们一起阅读最新财经英文，学习标准英语表达。具体怎么操作，大家可以看我上一期视频讲过的这个内容。我们看 API 这一部分，我们主要讲 animations， 就是说让图片动起来，它并不是说按这个你给的脚本去读，而是它是按一个动作类型，让这个图片按照这个动作类型去动起来，比如让它高兴的跳舞呀、悲伤啊。类似于这种的。然后我们给大家做个演示，在这边首先通过这个地方我们要上传一张图片，我们随便选一张图片在这打开，它会上传之后呢它会生成一个 URL， 上传错了啊。那我们上传完成之后呢，我们就用这个来做演示啊。这个是上传完成之后的图片，我们右键它，我们可以复制图片的这个地址，因为上传之后它就会有一个线上的这个链接一个地址。那么我们在这个 Python 的这个它的脚本里头，我们可以将它这个首先是这样的，复制它地址之后呢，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 API 的调用啊。我们切到 Python 这个地方，然后把这个代码复制出来的话，我是这之前复制好的这个，但是这样的它这是一个请求的 URL， 我们首先要import 一个 request 的这个包，然后把的 URL 是这个 API 的地址，然后几个 payload 跟一个 header 的参数要写好。刚才我们已经复制好了我们图片的地址，然后在这个地方就把这个地址复制到这儿就可以了。
我先复制一下，看一看是复制好了没有。就是这样，然后把它替换掉就可以了。把这个图片的地址复制替换掉啊。OK。替换掉了没有？看看啊，是不是这个？对，把它替换掉就 OK 了。那这是第一个参数，这是图片地址的这个参数。然后我们在这个animation 的 overview 里头看到这个有个 driver bank，driver bank 就是有一些它已经默认好的这几个driver 的类型，就是图片动起来的不同的类型。看有默认的就是 gentle and 一般的移动，就是正常的移动。然后 fun 就是比较可笑的，还有跳动的。然后我们就试两个吧，一个是就前两个好了啊，我们先试一个前两个的。这个是应该就是默认就是这个，然后我们header 就按正常来添，然后我们就执行这个Python这个脚本。然后大家如果不知道怎么，然后我们就执行一下这个Python啊。Python.getAnimation。有问题。这儿。没有多少，好，再执行一下。我们看一下结果，它是应该 create 完成了。那我们使用这个脚本完成，我们可以用它的那个默认的这个脚本，我们就可以拿到这个 animation 了。我们通过这个方式啊，所以我们就直接 try it， 点这个，它就可以执行了。就会把我们刚才这个结果给 拿到了。大家找到这个关键字 result URL， 这就是我们要的这个字段，所以我们把它这个 URL 复制下来，到我们的地址栏来输入这个 URL， 看是让这个图片动起来，看一看我们动起来的样子是什么。我们可以再试一个老照片啊，我们用这个是谁，爱因斯坦的图片，我们来试一张啊，我们来试一下。然后我们现在是把它的，相当于把它的 URL 改一下，这是图片的原始链接，对吧？对一下啊，是不是这个 R51？ 对，这个。然后我们把它的 driver 也改一下，我们这次不用默认的 driver 啊，我们用一个，看这个 fun 会什么样的啊 ？bank fun， 好，很期待一下啊，很期待啊。保存一下，然后我们保存一下，对吧 ？OK， 我等一下，录了吧？啊，成功了啊！然后我们再回到那个这边，点这个 get 也可以啊。我们可以把 ID 输进来啊，我们可以用这个接口，它就叫。Get specific animation. OK， 我们直接 try it， 然后结果就有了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后面啊，它的结果是在叫 result URL 这个地方。我们找到 result URL， 我们看一下它是什么样子的啊。哈哈，它的眼没在动，大家看到了没有？是吧？很有意思啊，晃晃头，动动眼睛，动动眼眉，就是这个。我们可以再测一个它的正常的。效果是啥样的啊？走，这个就比较温和一点啊，尖头一点。刚才那个就动作比较大一点啊，大家看到这个，这就是 DID 给我们的这几个效果啊，大家可以按照自己的需求去使用它这些功能。然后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另外一个这个 AI 视频工具。那它跟 DID 不同的地方就是它提供了更多的模板。比如说虚拟人跟整个画面的一些 layout， 它帮你设计好了，它会有很多种不同的这种 layout， 大家可以看到这种，它就是非常适合一些做一些宣传呀、一些广告啊、一些教育啊相关的这种短片，然后它会把这种 layout 给你设计好了，那我们就减少了我们很多那种后期的设计工作。就比如说我们用 DID 做了一个虚拟人，那它后面没有相关的这种模板背景。那我们后期我们得自己去制作这一套东西，那 Klausian 他就替我们把这套东西都做好了。那我们需要做的事情就是选择我们想要的虚拟人，
把我们的这个片子所要呈现的内容给它修改到这个模板里头去，并且把我们想要的脚本啊、语音啊上传上去，那一条这种很好的宣传片子或者什么样的片子就生成了。那跟它很类似的一个叫 Synthesis，就是我怀疑它都是一个公司出来的，就基本上功能都是一样的，就类似这样。它这个 UI 长成这个样子，但是它是因为它这个没有免费的 credit 给我们使用，所以我们就使用 Crossing 给大家进行演示。那么首先我们来到左边这一栏，我们选择 Generate Videos，我们选 New Draft。大家可以看到下面我是之前已经生成好的一些这个片子啊，这个影片啊 New Draft，我们点 New Draft。然后这边就让我们去选择是哪种，一般我们都选择 from 一个 template。然后我们大概选择一下我们这个片子用于某些目的，就比如说教育啊、宣传也好什么，选一个我们比较适合的一个 template 就可以了。我们选择一个这个吧，这个看起来比较通用的一个。然后这个 template 选之后呢，它会有一些更加细节的一些这个 template，就是那更加细致的这内容的一个 layout，我们可以也进行一个更详细的选择。我们就选择这个好了。那现在这个相当于这个这个片子的背景啊，这个文字啊的内容都已经帮我们这生成好了。虚拟人也在这边，虚拟人呢，这时候其实也我们也可以进行更换。在点一下虚拟人之后，在左边有更换这个按钮，我们可以选择其他的这些虚拟人。那免费版本的虚拟人的形象呢，是有限制的，就有几个是免费的，大多数是付费的，是不能使用的。我们可以换一个，类似于这种，可以选择这个是收费的，收费可能就换不了了。这是免费的，我们一点它就能换，看到没有？这种都可以换。那么暂时我们就还用这个虚拟人好了，然后这边可以选择头像的，他的半身还是全身，就是只有一个头像啊，或者说半身这种，选了一下，它就 layout 变了，所以嘛退回来，OK。还有一些细节的选择，大家可以自己去尝试。这边是 background 呢，就跟我们做 PPT 其实是一样的，还要加一些图形啊，加一些自己的这些，它有一些供选择的这些这个短片。我可以给它加到这里头来，可以看一个短片，这种都可以的。然后这是media，然后我们可以加文字，文字可以自己加一些文字。这边其实就是做 PPT，其实是一样的，都是一样啊，这个东西。而大家平时怎么做 PPT，这就是怎么做就好，对吧？加一个文字，怎么拖不动了？这样做的，OK，文字 animation 都可以做了，好多都可以做了啊。然后 music 一样的道理，背景音乐 transition 就是我们的那个就是转场了。那 script 呢，就是说让这个虚拟人去朗读的一个脚本了，就是你想让他读一些什么内容，就要在这个 script 里头来填。我们可以看一下他默认的有这个语音是可以选的。你可以选一些这个声音，包括他的年纪啊、他的语调呀、这个场合呀，都可以选的。包括这个不同的语言也是有很多可以选择的，它支持很多这种语言。我们暂时没有找到可以这个我上传一个自己的人物形象，暂时我没有找到这个入口。大家也可以尝试看有没有这个入口，但是我觉得它可以符合某些场景，我们不需要去 customize 这个。虚拟人这种场合我们可以使用它，它是非常的方便的，非常快捷的，使用起来非常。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之前做好的一些片子啊，就是我们之前做的一个英语频道的一个片子，大家可以简单看一眼，看看效果是什么样的。After announcing the largest rounds of layoffs in their history, U.S. big tech companies are now learning how difficult it is to reduce. 接下来给大家介绍另一款 AI 视频工具。第一个功能就是我们将脚本，将我们的文一串文字输入进去之后，它会生成一个影片，跟这个文字进行 match。那非常类似我们剪映的图文成片。它这个功能就是说，针对我们某一段文字，去它的数据库，去它的这个视频库里去找一段视频，跟这个文字进行匹配。那它对中文的匹配其实并不是那么的完美。对英文的匹配还是很不错的，而且它的视频的质量是比较高的，个人感觉是比那个剪映的这个质量要高一些的。
第二是 article to video， 其实它就是将一篇文章的 URL 放到这个输入栏中，它会将这个 article 的文字转成视频。那第三种呢是将视频中的就是去修改视频，就是编辑视频，用这个视频中的文字去编辑这个视频，通过我们一张图片去生成一个视频。我们可以先演示一下这个第一个功能啊。我们选择了刚才我们生成的那个 animation 的那张头像啊，动画头像，我们来用它来处理一下，看是什么样效果啊。选择它的 process， 然后我们选择一个文字的模板，我们选第一个好了，然后选择是横屏，然后它就在后台去处理了。大家看到这个，它就是把这个视频变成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可以在这里添加文字了，可以说是 avatar test， OK， 行了。那其实它就做了这么一件事情，把这个视频截成了一段这样的，让我们去在这个视频进行编辑，视频就编辑视频了，相当于是。它这个它的特点是。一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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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视频，一段小视频，一段小视频，一段小视频，然后把这些小段的视频串联在一起，最后生成一个视频，它是这么一个逻辑。对，这边功能其实就是说我们一个视频中的，它把一个 video 放到上传之后呢，它会将这个 video 的脚本，它的相关的这种文本生成出来之后呢，搜索到定位到这个文本，那针对这个文本你可以删除一句删除一句话或删除一个单词，这个单词不仅在这个文本中被删除掉，同样会这个 AI 会将它对应的视频也删除掉。最厉害的一个地方就是说它可以用 AI 来对这个脚本进行总结之后呢，只保留它总结出来的这一部分的文本，并且 AI 会根据这个总结后的文本将多余的视频相关的内容删除掉，最后生成一个新的视频。看起来是不是很强大的功能？让我想起到那个做一些影评的工作，或者最后再介绍一个这个，就是它的，就是我们这一期主要的就是文本变视频这个功能。我们点 start 就好，给大家演示一个啊。我们在这复制一段文字好了，然后它会跟这个文字生成一段视频，给大家 process， 一点 process， 然后让我们选一个。模板我们选随便选一个模板，那它这边有一些 bug， 就是说它会对中文的处理有些问题，就是对中文的这个 layout 断句它匹配的并不是很完美，所以需要我们去手动的去匹配一下就 OK 了。好，我们的刚才那段话它已经生成好了这个短片了，看它将我们这个一段话进行断句，每一句它会找到一个匹配的视频跟这句话。我们看一下 preview 它的样子啊，我们看到这个，就是它的这个视频的样子，一句话大概就是一个 slide， 但它这个断句大家看到这个断句有点问题了，就是中文的断句有些问题了，所以说我们解决这个小 bug 就是说在我们它这个 preview这个编辑框中，我们在它每一段加一个回车就好了。比如这儿我们加个回车，这儿加个回车，这儿加个回车，那这个 bug 就可以解决了啊！大家发现这种长的断句的这种文字这一块有问题的话，就这样处理。所以这就是它的 text to video， 然后跟我们刚才说的一样，它最后生成的是一小段视频，一小段视频，最后拼接起来整个一个视频。像是一个 slide 加视频编辑器的一个感觉，然后针对这个每一个 slide 我们也可以进行一些编辑，相当于就省去了我们自己去找这个短片资源的这个过程， AI 替我们完成了这个过程，它会自动去匹配相应的这个视频资源跟我们的文本去匹配，并且跟我们如果我们上传声音的话，它会对声音进行一些对齐，就是这个比如说这段话声音念了5秒，那么它也会去找一个5秒
中的视频去跟这个声音去匹配，所以这就是 AI 它做的最大的一个工作，帮我们省去了很多的这种工作量。但中文可能支持的不是非常的好，英文它匹配是非常完美的，大家可以看看我往期的视频做的跟叫 Pictory 的相关的内容。好，今天的内容就大概给大家介绍到这里。